天的落叶又一圈，在回忆里漂泊盘旋。今天可是高兴的日子。陛下说的是，这种时候就应该喝酒舞剑。难得今天这么好的日子，那魏某就献丑了。惆怅如黄沙，层层累积。雨淋淋，如诉如情，离群的雁无处落地。雨夜对影，漫展愁绪，未过三巡，便长醉不醒。只能在每个日夜将我无尽的想念化作星星满天。遥远的故乡，你是否看得见为你闪耀的泪眼？在梦中又翻越那挥之不去的画面，繁华已是瞬间。无根的落叶又一圈，在回忆里漂泊盘旋。恭喜侯爷，近来身体可好？家中一切可安好？多谢梁大人关心啊。走吧。腾贼被救回去了，他会不会供出我们，起什么祸端？不会，他不想让别人知道他就是王世权。早知如此，当初就该让何叔何婶杀了他。别难过了，何叔何婶是为了大业牺牲的，他们能理解您的。多管那臭丫头，若不是她几次三番从中作梗，我们怎会如